等到这个面糊又开始起这种小泡泡了，就说明醒的差不多了，开始蒸。大概蒸个30到40分钟，量比较大，所以蒸的时间比较长一点。咖啡粉，我的是200毫升的牛奶。小鱼爸爸是260毫升的牛奶。小鱼儿的牛奶。今天吃苹果，青苹果。蛋白就吃从大连带回来的鱼片。就等这个发糕了，40分钟了，关火。那不就烤一下？太大了不熟，还得再重新蒸一下。又蒸了30分钟，这现在肯定是熟了，只不过还是没有那么暄软，变成有点黏糊的了。可能应该一次性蒸熟就好了，下次再尝试。分压餐，这就是我今天的减脂早餐。主食是1块南瓜发糕，蛋白质是鱿鱼丝，维生素是1/4块苹果，优质脂肪是1小把的南瓜籽，立体蛋白是200毫升的拿铁。吃饭去了，拜拜。午饭吃这个分压餐，这个就是我的减脂午饭。主食还是南瓜发糕，蛋白质是小炒黄牛肉，维生素和膳食纤维是西兰花、彩椒，优质脂肪在炒菜的里头，有猪油，还有炒牛肉里面的菜籽油。这是我们今天的晚餐，上午剩了一点牛肉，又炒了一个香干。主食还是让小月吃南瓜发糕，南瓜发糕没有发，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就给它煎了一下，挺喜欢吃的。还有一碗裙带菜豆腐汤。那我的晚餐就是这一碗裙带菜豆腐汤，其他的我就不吃了。这就是我今天的减脂晚餐，蛋白质是豆腐，还有几片牛肉丸，维生素和膳食纤维是裙带菜。吃饭了，明天见。